孙颖莎开局完全没有状态，屡屡失误。虽然后续靠自身实力追回不少比分，但是前期的大比分劣势，加上伊藤美诚也属于日本队头号种子选手，的确是难以力挽狂澜。第一局以8比11输掉比赛，确实可惜。双方球员回到休息区，教练组还在不断的支招，可以看出他们针对性的技战术彻底奏效。第二局回来的伊藤美诚进行了下一步的布局，可以说还是很成功的。伊藤美诚回球失误后脸上露出的笑容，好比是一切尽在掌握中。比分来到3比1，莎莎越打越着急，越打越僵硬，失误也频频发生。今天从第一局到现在，孙颖莎的失误稍微有些多，很多球都是自己主动发力的球失误的。